嗨，大家好，欢迎来到10人驾到了你不知道的三国系列，我是主持人叉叉 Y， 我是金老师。好的，欢迎回到我们的节目。我们这一集的内容要来聊聊的是《三国》这个电视剧的第48集。那这一集的内容呢，还是继续在描述有关于孙权方跟刘备方他们在荆襄地区四处征战哦。那这一集当中呢，有一个我只能说有趣的名场面哦，就是诸葛亮他在零陵城下遇到了所谓手持梨花开山斧的邢道荣出来叫嚣啊。这个邢道荣到底是谁啊？我很想问金老师啊。好，他其实是出现在《三国演义》的虚构人物，所以它其实不存在于史实当中。这边就要提到《三国演义》，它那个年代有一个背景，就是《三国演义》它其实算是一种评书嘛，说书人的剧本嘛，对不对？那你知道说书人就是让观众取乐为第一优先，因为观众取乐之后才会给你赏钱嘛，对不对？历史当中，刘备攻取所谓的荆南4郡，什么零陵啊、长沙啊、贵阳啊，其实速度很快，就是一下子就攻略下来了。但是如果今天是说书先生说，于是刘备率领的几千兵马1年之内就攻下了荆南4郡，请问你是观众，你听完有什么感想？可以把钱还我吗？对啊，就无聊嘛，对不对？是一点感觉都没有嘛。所以《三国演义》其实在攻打荆南4郡的时候，算是编了非常非常多的虚构桥段，要制造出那种就是我们所期待的重大人物，他们都有亮眼表现，像张飞怎么样，遇到所谓零陵上将邢道荣，哎呀，一下子就把他击败了，好爽哦！或者是赵云他去攻打所谓的贵阳的时候，还帮贵阳创造了说，有2个武将，他们2个都是猎户出身。顺带一提，我看到这边的时候，我当年就觉得说，这个桥段我好像在哪边看到过，在《水浒传》，因为《水浒传》不是什么梁山伯108将嘛，对不对？很多都是什么猎户出身啊，还有善使什么宣花大斧啊。我当时想说，猎户都可以当武将啊，怎么感觉起来像混黑社会的？然后很明显，罗贯中先生应该是有借鉴施耐庵的《水浒传》，算是编了一点剧情啊，也有可能是后人加上去的。总之就是给你这种说，哇，你看赵云大战双将，张飞击败零陵上将，有没有？甚至到最后重要中的重要是什么东西呢？后来的剧情也会演到，关羽在长沙竟然遇到了一位猛将，谁？黄忠。哇塞，鹿死谁手啊？这样说起来，是不是大家都觉得说，今天听完张飞大战零陵上将，明天我可以听到赵云大战双将，妈妈，明天我还要来。你看大家就会觉得说，明天来继续听。然后说书先生想说，今天的饭钱有了，明天的饭钱也稳了，有没有双赢啊？当然事实上呢，这个邢道荣在事实上是不存在的。而且呢，我们想说新三国真的是创造了很多名场面有网友就跟我分享就说，什么猛将，我只服零陵上将邢道荣。他剪辑了一段影片给我看，是什么呢？就是之前我们有讲过嘛，那个赵子龙7进7出嘛，对不对？当阳长坂坡上面救阿斗嘛，对不对？其中曹操不是会有说什么，嘿，那是何人？真是好一名虎将啊！结果下一个画面是什么？邢道荣昨天说，我乃零陵上将邢道荣，然后又切回到长坂坡视角，那个时候的曹操，他就会说，自吕布死后，再无此猛将。我爱死他，然后我就想说，哇，这段编得很棒剪辑技巧一流总之这个就是《三国演义》的梗，然后新三国就是又把它再是用现代的方式诠释了一遍。你如果问我说对于邢道荣有什么看法，我就说演得不错啦下次别演。那这一集的故事内容，我们当然就是聚焦在零陵这个地方嘛。这个地方有什么特别之处吗？其实我想告诉各位，虽然荆州好像在三国历史当中占了一个非常卓越的地位，你看嘛，孙权的踏上策是以攻略荆州为第一要务，刘备、诸葛亮这边的隆中对也是要先确保荆州。荆州看起来很重要，但是事实上，荆州真正重要的地方是哪边？是荆州的北部地区，因为荆州的北部地区长期以来有获得开发，它其实是人口众多、物产丰
东饶，而且荆州北部地区往北走就可以进入到中原地带，就是今天河南这一带哈。往西走呢，就是可以进入到四川这一带，也就是所谓的益州。好，如果往东走呢，就是进入到孙权他的权力核心，也就是江东了哈。所以它是个很重要的战略要地，没有错。但请注意，我一再提到的叫做荆州北部。那南部呢，所谓荆南四郡，分别是武陵、零陵、长沙、贵阳这4个郡，其实它在汉代的时候，它的开发程度远远不如北方，人口稀少很多，物资不怎么丰富之外，因为越往南方走，气温会越热，而气温越热，越容易发生什么事情呢？疾病吗？没错，疾病就会变多。所以其实这个地方当年算是有价值啦，它的价值跟北方相比，真的是低劣非常非常多哈。不过，请注意，零陵这个地方后来有出现2位三国重要的人才，而且是后来刘备集团当中很重要的2位文臣。所以呢，为什么我会说邢道荣先生演得很好，下次别演了哈？因为毕竟本人读历史系比较重视史实嘛，我们就撇除虚构中的邢道荣，我们来讲讲史实当中零陵这个地方有什么样的人才。首先，第一个人才是谁呢？叫做刘巴，姓刘名巴，巴西的那个巴哈。刘巴是何许人也呢？荆州零陵人，他的老爸曾经是荆州江夏地区的太守。那我们这个时候要把时间推到很前面，多前面呢？就是董卓时代。当时孙坚不是一路北上要去攻打董卓吗？但是他在攻打董卓之前，他就做了一件事情，什么事情呢？他先把荆州地区的长官给杀了。由于刘巴的父亲跟孙坚的感情还不错，等到孙坚一走，刘巴的父亲就被当地人给杀害了。哇！你说这个孙坚真的是爽到自己坑队友哈。那其实刘巴这个人呢，在父亲死掉之后，很不幸，竟然继续继承父辈的恩怨。后来刘表坐镇荆州之后呢，就想要把这个刘巴给杀掉。可见刘巴一家在当时真的是天怒人怨哈。那刘表想要怎么动手呢？史书是这么说的：刘穆，这边就指的是刘表哈。刘穆欲相为害，可相随逃之，就是你赶快逃吧，你赶快跟我这个通风报信人给逃了吧。好，对，刘表为什么这么做？大概是想要制造更多的纷争，比方说，你看这个刘巴，果然他心也不在荆州，老爸被杀了之后，他就要逃跑，荆州人要小心，会不会他去外面搬救兵啊？他有没有可能去勾结那个孙坚，联合外来人去镇压我们本地人？大家去宰了他，可能就借此找到借口。这边来说一个扯很远的一个东西啦，就是不要忘记，当年法国不是发生所谓的大革命事件嘛，对不对？好，其实呢，一开始民众也没有想要对路易16怎么样。当然，路易16已经觉得说你们说没有要对我们怎么样，我已经觉得很怎么样了。所以为了我的人身安全，我决定逃走。结果逃之后怎么样？逃到一半，然后被抓了嘛。对，回来之后呢，就掉脑袋了，证明说逃走这个举动是有可能激怒当地人的哈。这是我的推断依据啦。那重新说回来，刘巴听到别人讲说，刘表要害你啊，要不要一起逃走呢？刘巴就表示说，我不走，我就待在这边，我看他能够对我怎么样。也是啦，你就按兵不动就好啦。其实你要想想看，这不像你说的那么轻松，因为你都知道说大家其实很讨厌你也知道说刘表这个人其实跟孙坚的感情也没有很好，所以你听到有一个新来人说他要弄你，你会想要逃走，是不是一个本能的反应？我觉得这个就像是一个公司里面你就是一个冗员呐，然后上面的人都想要把你给赶走啊。是，他们最好是用什么方式把你逼走？一定是等你自己辞职嘛，我也不用付这个资遣费啊。那如果这个时候你是那个要准备被赶走那个人的话，你该怎么做？你一定是每天继续上班做你自己的事情啊，你什么都不用管啊，你就等着人家给你一笔资遣费，然后就这样直接走就好啦。我是觉得他的心态应该就是那样子啦。了解了解。好，叉叉 Y， 你今年几岁？38，你也算是在社会上历练过的人嘛，看事情果然透彻。那你知道刘巴做出这个决策的时候几岁吗？18岁。哇，我很难想象我在大学的时候遇到这种事情。确实第一个本能反应就是逃走。对啊，因为你遇到冲突，你会觉得说我危险了嘛。是，你看我老爸都被人杀掉了嘛，对不对？结果18岁的刘巴竟然就说我不走，你看你能拿我怎么样？结果刘表也真的不能拿他怎么样。你会说刘表要杀刘巴不是分分钟的事情吗？答案是刘表要面子啊。是，对，我今天滥杀无辜，老爸的确可能有责任啊。老爸死了，难道我连儿
子都要一起铲除吗？对，我是真的连儿子都要一起铲除。但这话说出来能听吗？能看吗？我还要不要就是面子去镇压镇守整个荆襄地区啊？所以这个刘表就想说，没想到这个诡计不成啊！好，算了，就看你接下来会怎么发展哈。大概就是因为荆州地区哈，当地人其实对刘巴没什么好感。刘巴这个人其实个性很刚的，他就想说，你们不喜欢我啊，我才不喜欢你们呢。刘巴其实很崇拜一个人，谁？曹操。《三国志》有这么形容：曹公征荆州，先主奔江南。就是说，当时曹操去攻打荆州嘛，刘备逃跑了嘛，对不对？荆楚群士从之如云，很多荆州地区的人才就选择跟刘备跑走了，因为他们会觉得说，我们干嘛要投降那个入侵者曹操呢？但是刘巴怎么样？而巴北益曹公，就是刘巴主动往北方走，就说：“哎呀，总算见到曹公您了，我好期待呀！”曹操也觉得说：“哦，听说刘巴是有点本事哦，封你个官来做吧。那我封你官来做之后，你帮我做什么事情？帮我去到荆南长沙、零陵、贵阳这些地方去收服当地的人心。因为其实曹操当时真正攻下的荆州，就是荆州的北部。那荆州的南部呢，他其实懒得派军队过去，因为此时曹操的真正重要的目标是什么？是攻打孙权，就是未来的赤壁之战。那你看荆州南部，它就没什么战略价值嘛，我干嘛要分兵呢？对不对？所以，那个刘巴，你就挟着我这个曹操大胜的余威，你去帮我招抚当地人心。那刘巴就去到荆南岂知不料曹操竟然落败了。又更不料的是什么？就是孙权、刘备各自占领了其他的荆州。是。那这时候刘巴，他就跟曹操的联系算是断绝啦。刘备就有点想说，哎呀，这个刘巴啊，听说你也是个人才嘛，对不对？你看我现在已经攻下了荆南4郡了哈，你要不要就是投靠我啊？我也算是一代英雄嘛。结果刘巴什么反应呢？他就逃走了。他就想说，不行，我要投靠曹操，谁要跟你刘备啊？刘备这个时候就非常非常讨厌刘巴，说这么不给面子，我们都是姓刘的，这样子还不给我面子哦。当时呢，由于北方的道路是中断的哈，刘巴他想要回到北方的路线非常的曲折，他是怎么样逃走呢？他先逃到更南方的交趾这一带，也就是今天大概临近中国的广州，甚至可能临近越南这一带了哈。为什么呢？因为你直接往北方跑，你要不是遇到刘备，就是遇到孙权嘛，对，被活逮的机会很高，所以他就想说，我先去到交趾，之后再去到四川，再从四川北上回到曹操那边去，绕那么大圈就对了，也没有办法嘛，对不对？那他其实呢，在交趾算是过了一个还不错的日子，之后呢，就来到刘璋这边。那大概也是觉得说，刘璋这个人还算是能够相处了哈，一时之间要回到曹操那边去也是蛮困难的，所以他有一段时间就开始为刘璋效力。结果岂知不料，命运很爱为刘巴开玩笑，因为后来有一个人进入到四川来了，刘备，对，刘备嘛，对不对？人家隆中对嘛，先取荆州，再取益州啊，所以刘备就说：“哎呀，听说刘璋你这边遇到一点军事困难，我愿意带兵来支持你哦。”当时刘巴就立刻说：“你千万不要信他的鬼话哈，骗人的啦哈。”就刘璋就说：“乱讲，我相信刘备会对我很好的。”所以呢，刘备就正式进入到益州了。然后刘巴就表示：“那我生病了，你以后不要来找我了。”就是跟刘璋讲说：“我生病了哈，对，我不去上班了哈，对我请长期病假哈。”因为刘巴知道说你死定啦，你玩不过刘备的。果然后来就没玩过刘备，刘璋的势力地盘就被刘备给并吞了嘛，对不对？此时呢，刘备还有他的手下诸葛亮就跑过来找刘巴说：“我们真的觉得你是一代人才哈，对，你看嘛，你当初在荆南逃了嘛，逃到胶州，逃到这边，还不是在我们手上，对不对？我们真的很器重你，你就出来当官吧。”那刘巴大概也觉得说，哎，逃了个半天，是真的逃不掉了哈。好啦，就当官了哈。根据史书《三国志》的记载，就是先主为汉中王，巴为尚书。注意哦，就是说后来刘备占领了四川地区之后，实力大增嘛，他又自封自己为汉中王。刘巴是谁？就是他的尚书。你说尚书有什么了不起啊？答案是在东汉时代，尚书已经是实际上行政的一把手了，概念有点像是我们今天的行政院院长。所以其实刘备是真的很器重刘巴的。到底为什么刘巴值得重用呢？这边就要说到刘备当年攻打益州的时候，为了激励士气，就曾经说过：“若事定，府库百物，孤无欲焉。”就是告诉他底下士兵说，如果你们能够攻下益州的话，我告诉你们哈，攻下来的益州那些
府库的金银财宝，你们随便拿。果然士气获得极大提升。攻下益州之后，果然大家就开始去抢夺那些金银财宝。这下子刘备就伤脑筋，就是是啊，大家是爽了哈，我也是兑现了承诺哈。但是益州的府库就空虚啊。此时刘巴就站出来说：“益耳，但当铸纸百钱，平诸物古，令立为官事。”这句话什么意思呢？就是刘巴讲说，简单，你不是说没钱吗？我们就铸造一种钱叫纸百钱。什么叫纸百钱？就是我们制造一种新的铜币，然后告诉大家说，这枚铜币等同于以前的100枚铜币哦。大概什么概念呢？新台币。没错，就是说，来各位，我今天印出的这张纸钞是新台币10万块。大家如果缺钱的话，可以拿这个10万块去做交易哦。当然，如果是稍微懂经济的人都想说，等一下，这通货膨胀啊！对啊，你在搞什么东西？很多国家或者说很多政权就是那边滥印钞票，到时候导致自己实力越来越衰弱。那刘巴是不是脑袋进水了？是不是？我要先告诉各位，其实这种印新钞短期之内对政府是有效果的。什么效果呢？随便做个假设吧，我是政府，然后你可能是一个民间人士。我政府当年因为穷困，所以我跟你这个民间人士就借了100万好了，就100万枚铜钱。那我是不是要想尽办法还你100万枚铜钱？可是我还不了这么多钱，我现在很穷啊，怎么办？此时我就宣布说，不用担心，我还你钱，还你新的钱。这边有1万枚的新铜币，他们每1枚的价值等同于以前的100块哦。所以你看，100乘以1万嘛，我这1万枚铜钱还给你，这样子的话，我跟你的债务就抵消了，等同于我原本欠你100万债务，但是我用新的1万块，实际价值只有1万嘛，对不对？还给你，我政府瞬间免掉了99万的债务，爽啊！我就告诉你，为什么很多政权就是很喜欢去印一些纸钞，因为短期之内你的确可以解决一些欠债的危机，但是请注意哦，短期之内可以解决危机，你如果一直这样子搞的话，你就是准备国库彻底的宕机了哈。所以其实刘巴他是先提出一个应急方案，说简单啊，你先去印那个纸百钱哦，解决大家钱的问题。当然不是说没钱吗？来，你就印一个价值等于以前100倍的钱，乍看之下你国库就很有钱啊，对不对？但是刘巴真正重要的政策是什么？是后面所讲的平诸物古。什么意思？你趁这个机会把物价稳定下来之后呢，另立为官事，赶快你再去办一些公办的一些市场，活络经济，这个才是你未来可以翻身的根本。所以刘巴他提出来的第一个，提出应急措施，你不是讲没钱吗？先帮你解决没钱的问题嘛。那我也知道搞通货膨胀未来会出问题，所以你怎么样呢？赶快成立新的市场，活络刺激当时的商品经济。你不觉得刘巴其实这个人开源节流啊？我觉得是好政策啊。是，这就是为什么刘巴明明绕跑那么多次，刘备都表示说，这个死小子，但是追到了益州还是愿意让他当官员，就是因为他本身的确有卓越的才能。不过要先说好啊，刘巴或许才能很卓越，可是呢，他跟同僚之间的关系一定很差。你看刘备以前就很讨厌他嘛。除此之外，还有一个人跟他有仇怨，谁呢？张飞。根据就是一个史料叫做《零陵先贤传》，有记载说，张飞常就巴宿，巴不与语。张飞啊，他其实这个人是很喜欢结交一些文士朋友的，所以他听说，刘巴听说是个知名的文人哦，张飞就想要去拜访刘巴，就说，在下张飞哈，欢迎就是可以来结交个朋友哈。刘巴什么反应？闭门，就是说张飞来拜见我啊，不要跟他讲话，什么话都不用跟他讲，也不用为人交代，他爱来就来，反正我不去见他。那你猜看张飞什么反应？你怎么可以不给我面子呢？对呀，开玩笑，我是刘备底下的大将对不对？我算是很给你面子你怎么就这么不给我面子呢？幸好张飞还没发作之前，有人现在打圆场，谁呢？诸葛亮。诸葛亮是这么告诉刘巴的：张飞虽15人，尽慕足下，主攻荆方，收合文武，以定大事。足下虽天素高亮，以少将役也。
什么意思？就是说，哎呀，张飞这个人啊，他虽然说是个武将，但他真的很仰慕你啊。现在刘备攻下益州地区，就是希望大家和睦相处，尤其文官跟武官如果可以互相合作的话，天下大事怎么能够不稳定呢？对不对？所以啊，你看张飞已经做球给你，你就做球回去给别人嘛，这样也没什么不好的啊，对不对？结果诸葛亮说话已经很漂亮了哦。刘巴怎么回应？刘巴说：“大丈夫处世，当教四海英雄，如何与兵子共语乎？”哦，大丈夫对，应该是结交四方英雄，我干嘛跟个兵痞讲话？哇！直接呛瞎了。对，没有错哈。所以我说啊，这个人这个个性真的很刚啊，得罪刘备，开玩笑，我连刘备都得罪了，何况你张飞，对不对哈？当然啦，即便他的个性可能并不是那么的好哈，但是诸葛亮虽然说你看打圆场失败，也算是自讨没趣嘛，对不对？可是诸葛亮还是给予他一个评价，什么评价？叫做运筹策于帷幄之中，无不如子出远矣。指出谁？刘巴，就是说，论内部进行决策，我可能都还不如刘巴。所以你说这个评价是不是很高？这是第一个我们要讲的零零的人才。那我们讲完了第一个零零人才刘巴，接下来讲第二个人才，叫做蒋琬。蒋琬是谁呢？他也是零零人。那他的开局其实不是很好，为什么？一开始他是跟随着刘备势力嘛，也进入到益州地区当地方官。结果蒋琬爱喝酒，喝着贪杯啊，就耽误公务了哈。刘备就气着说，想说我平定益州事情已经很多了，你还给我惹出这个毛病，哎呀，赶快给他重罚。结果此时诸葛亮赶快又出来打圆场，就说蒋琬社稷之气，非百里之才也。什么意思？就是蒋琬这个人哈，就是他不擅长治理地方，但是他是社稷重臣。总之你就饶了他这一次吧哈。刘备就想说，好吧，再给你机会哈。所以后来蒋琬没有被重罚。那我们讲说蒋琬他后来的发展是怎么样呢？他后来在诸葛亮过世之后，就成为主持蜀汉国运最重要的决策者，也就是诸葛亮的接班人。诸葛亮甚至在生前就已经有告诉当时的君主刘禅是这么说的：臣若不幸，后事已以复晚。就是说，如果今天遭遇到什么事情，国家大事就交托给这个蒋琬了。那蒋琬到底有什么样的能力获得诸葛亮的重视啊？答案是他这个人个性非常非常的稳重，而且他这个人脾气可以算是很好。怎么说呢？在诸葛亮过世之后，有一个人叫做杨戏。杨戏这个人呢，就有的时候会说，哎呀，这个蒋琬哦，实在能力不怎么样啦哈。你想想看，当年诸葛亮他的能力多棒，结果接班的蒋琬，哎呀，这个蒋琬就是逊啦哈。很多人听完之后就立刻告诉已经是执政的蒋琬，就说，这个杨戏说你坏话哈，完全有这个证据，你要不要弄他？结果蒋琬说什么啊？对呀，我就是不如诸葛亮啊，杨戏说的很对呀，所以有什么理由一定要处罚他的吗？所以蒋琬这个人其实我觉得他是很了不起的，因为今天如果有人当面呛你说你这个人就是逊啦，那可能我会觉得说你有什么资格这样子说我？你拿我跟别人做比较，我先不管做比较那个人怎么样啊，你是有什么资格说我？你要想想看，杨戏当时去指责执政的蒋琬，这就好像如果今天有一个路人跟我说，金老师教学能力很逊我就会觉得说，我是不管其他名师怎么样你是老师吗？你了解我的痛苦吗？你有修过教育学程吗？你有实际上的那个教学经验吗？你说我逊，我是会这样子生气，就是我不是拿我比较的对象生气，我是觉得说你这个人没有干我的事情，你凭什么这样子指责我？OK， 杨戏也是啊，他只是个一般官员啊，结果他指责那个蒋琬说，蒋琬这个人执政就很逊啊，所以如果我是蒋琬，一定会觉得说，我国家大事操劳的还不够多你还要这样指责我，所以如果别人跟我说，要不找机会弄他，其实杨戏他咎由自取啊，我就会说，你就依法办事。对我来讲，就是我也不会特别去搞他但是你既然已经搞起事情了，那你就不要怪别人，就是也去搞你嘛，对不对？可是蒋琬他是什么想法？蒋琬就说，对啊，我就是不如诸葛亮啊，他说的很好啊，干嘛要处罚他呢？其实我个人是还蛮佩服这种人的度量，因为我自己就不是那种人啦。那XXY又是
是什么看法呢？我会直接回答说，我觉得烂，我觉得这样也没什么纷争啊，他评论他的啊，我就做我的事情就好了。所以说不定你就是跟蒋琬个性比较像的人，难怪你会觉得说这不是理所当然的事情吗？那我要告诉你，这世界上人非常非常多哈，世人百百种。你看，就好像有刘巴这种人，都已经做球给你，还要说啊，大丈夫应该结交四海英雄，我干嘛跟个兵痞来往呢？你也会觉得说，人家都已经跟你冤家宜解不宜结了嘛，对不对？都做得那么漂亮了，你还跟别人进一步去刺激张飞，你信不信张飞真的赏你2巴掌，对不对？所以总之啊，世界上百百人都有，而蒋琬最厉害的地方就是他执政非常的宽容，所以各种人才都可以在他底下做事，哪怕这些人才可能指责蒋琬，蒋琬依旧可以包容他。我其实觉得作为一个执政来讲，这其实是很不容易的事情哈。那我讲了就是这些实际上出现的人才之后，叉叉 Y 对于这些人有什么样的看法嘞？听完你今天这样介绍，我可以了解说，其实后来的所谓的蜀汉啊，对，就是刘备方嘛，他们在进入巴蜀地区之后呢，他们确实在后续的很多人才都是从当时他们征战荆襄地区所获得的这些人啊，没错，之前有打好了一个很好的基础，在接下来他们在施政的过程当中，有这么多的人在帮助他们。对，的确像是诸葛亮，他也是所谓的荆州人士嘛，是，蒋琬也是嘛，对不对？还有刘巴也是嘛。当然后来还有后续一些马谡啊，当然马谡这个人我们以后还会再提到他。马谡的哥哥就更厉害，叫马良啊，所谓马氏五常，白眉最良，指的就是所谓的马良。其实很多人才都是荆州地区的官员，的确他们后来就成为刘备很重要的人才库。但是这边也可以看到一个隐忧哦，什么隐忧？就是你刘备后来主要的根据地是在益州，是虽然说有一段时间也的确是荆州跟益州同样都也掌控，但是你刘备最后是待在益州没有错嘛，对不对？结果你待在益州，你身旁的重要官员却用的全部是荆州人，那请问益州人又会有什么样的感想呢？难道这个就是后来他们国力衰落的很重要的原因吗？这可能是，而且很好玩一点是，这边新三国真的要夸奖他一下，不要说我一天到晚都说什么啊，新三国就是训啊，好对，我也是为他讲话，就是新三国后续的剧情有略微提到这个部分，这边也算是帮各位先算是开一个伏笔，就是说，请注意，刘备他在荆州的确获得很多人才，这些人才对于蜀汉他后来长远也有良性的影响，但良性的同时，其实也会有一些内部的隐忧，而这些隐忧如果遇到更大的危机，就可能爆发的非常非常的严重了。好，所以以上呢，这个就是我们今天所介绍的内容啦。不知道大家在听完我们的介绍之后有什么样的想法，欢迎在留言区留言，我们来跟你做互动跟讨论哦。你不知道的三国系列，我们下次再见，大家拜拜，拜拜。